徐州首例新冠肺炎确诊患者王先生于1月26号确诊，其大女儿、大女婿、小女儿也于次日确诊。王先生在2月24号治愈出院，社区领导组织、社区人员、志愿者和刚被解除隔离的邻居们为其举行了欢迎回家仪式，当地媒体还高调报道。27号，王先生去医院复查时，核酸检测呈阳性，他的小女儿也是呈阳性，于是两人重新住院，而王先生所居住的单元楼又再度被封楼，参加欢迎仪式的邻居们和记者等人被隔离，涉及至少65人。王先生的大女婿在微信群里向业主道歉，他说，我们康复出院时也是最严格的标准，血、烟、粪便都反复检测了，也很长时间不发烧咳嗽，我们康复后在单独宾馆隔离15天，这已经是最严格的了，又给大家带来这么大的麻烦，我们也很难过，这是一个新病毒，谁都没有料到这样的情况。2期有疫情被封了，还是那家人复发了，蛮厉害的，是吧？这么病就有复发的人，治好了后又复发了。报道过好多，他岳父是女孩的爸爸，他年前是从广州来的，路过湖北了，他就是转车然后就传上了。有推友发文指出，中共各级政府又在利用防疫抗疫圈老百姓的血汗钱大发国难财，隔离14天费用自己承担，一人1天800块，共11200块，把大量的民众不加区分强迫抓去隔离。全国隔离费用都自己出，各地好像都不一样，有的很贵，有的一般般，买上每次都是这样的，趁机发国难财，各个路口都还是设卡的量体温，然后一上半夜马上出现问题，马上就全部又隔离，又隔离。河南信阳王先生表示，当地政府规定，从疫情重灾区湖北和广东的外来人员都要强制隔离。由于信阳离武汉很近，也属于重灾区，他们到外地也要被强制隔离。当地原来有很多人到广东打工，现在暂时都不敢去了。费用是自理的，有的地方住宿费是1800，有的是200多，另外生活费1090块，只对你住某一个酒店都是怕出了汗，另外暂时还是不敢出门的，就是交通放开我们也不想出去，因为疫情还没有达到顶峰。新冠病毒疫情全国蔓延，北京有的地区已将疫情控制升级为跟武汉同等级。知情人士透露，海淀区的一个军队大院住有2000多中共老干部，1月25号之前就开始测体温，过年的1月25号之后，外地保姆不准回大院。2月25号开始，每个楼单元门口有士兵站岗，每家只有一个出楼卡。北京其他军队大院情况基本类似，有的已经是15配给，不许出门了。有王姓市民告诉大纪元，北京的实际封闭管理状况非常严重，北京感染确诊人数最多的是海淀、朝阳等区。北京海淀区的世纪金源购物中心里面基本只有极少的店员，没有顾客。繁华的商业街区朝阳区三里屯太古里现在就几个人，店铺开得很少，没有什么客人。北京的食品价格也在上涨，例如北沙滩物美超市的猪肉价格比平时高出很多。25岁的李泽华曾任中共央视 CCTV7 频道主持人，辞职后创立自媒体，2月中旬前往武汉。我的一位在主流媒体工作的朋友告诉我，现在所有关于疫情的坏消息都已经被中央收归统一的报道，而地方媒体只能报道关于患者治愈等等的好消息。打破官媒的信息垄断，李泽华自行前往曾举办万家宴的百步亭社区采访。你到处拍什么？我拍是我的自由。这是来采访的记者呀，我们小区没人管，没有人做这个向下的工作。没有，没有。他也曾去当地的殡仪馆探访高价奇招抬尸工的真相。过尸体，总共把他已经开除了。做第一句500，做第二句再加200，做第三句再加200。破10句了，都不用，多100句都不用。2月26号，他被警察跟踪定位，在双方隔门僵持期间，他用直播呼吁中国年轻人觉醒，随后被便衣警察带走。希望中国有更多的年轻人都站出来。我知道理想主义在那一年的春夏之交已经破灭，静坐已经根本没有任何作用了。现在的年轻人可能根本就不知道曾经历史上发生过什么。另外，前往武汉报道疫情的公民记者陈秋实已遭到官方强制隔离，至今已经有20天音讯全无。陈秋实的妈妈向外界求救。原南京师范大学副教授郭全因揭露新冠病毒内幕，遭到刑事拘留，被控煽动颠覆国家政权，现在被关在南京第二看守所。
郭全写过很多新冠病毒疫情的文章，还计划写小说，有武汉病毒是从大陆某研究所泄露出来的情节。